二韩发现嫩猪和闷鸠会是啥反应？哎，臭王八头！马东，来啊！你给我滚蛋！我喝点酒，你别过来拉我！马东，马东，大王老欺负我呀！我现在没人替我做主，没人替我诉苦，我只能借酒浇愁了。我的天哪！马东，你是来干啥的呀？马总说：“你想多了，我想一起喝。我”我哈哈气。哦，马总，是兄弟不是？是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，兄弟一块碰一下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是不是兄弟？好吧。马总，你让后边。本来那个门牙都烧个粉儿。你这喊我呢你劝我呢，我本来喝酒这马桶不让我喝，他拉我的手一下子马桶咣当一下扫到门牙上面。马桶，马桶，马桶，我不管，我就要喝酒，我跟你说，你要喝不上，你要喝不上，让我，你要喝呀，你喊着马桶你心疼我，马桶我不白疼你，你不想让大黑自己喝闷酒是吧？大黑就少喝一口，好不好？嗯，哎呦，你的桶啊，你的桶啊，你到底是不是心疼大黑呀？啊，马桶啊，还是你好啊？啊，你比大黄好多了，大黄那不是个东西啊，大黄就知道欺负我。马桶，你看看，你管不管？你管不管？你管不管？啊？管不管？你要喝一口啊？那你陪我喝一口，喝吧，来，你把瓶交走，对吧？你舔过我还怎么喝？啊？你舔过我还怎么喝？他让你扔了啊？我扔个锤子呀！我扔了，你不想让我喝闷酒？走，爸爸，他是想喝酒的吧？他是想喝酒的。还皮的。真文呐，你是不是缺心眼儿？马桶，我马总，啥都不说，好兄弟来，好兄弟，马总都嫌弃你还好兄弟，马总太难了，马总，啊，马总啊，怎么过的？何以解忧，唯有杜康。我说是何以解忧，唯有马桶，对不对？等等，他抢你的酒，他要抢你的酒。我大人是心疼我，你们带上酒去吧。你这小爪子，笑死我得了，马总。
加些冰酒，你怎么那么好奇啊？太想喝酒，不干了。狗狗不能喝酒，我们家马桶特别喜欢喝啤酒。那一天无意间被偷喝了一点。别再抢我酒了啊！你跟大花子也火了啊！别来抢我啊！不要抢我的酒，你我没门儿！抢我的酒，抢个屁吧你！不要抢，那是我的。得，他不是心疼你，他就是想喝酒。我都这样，你还过来跟我抢东西，有良心吗？有良心吗？有一句名言叫"良心让狗吃了"，就这样，拜拜。